的，那我们现在来看的是 XR 对阵斗五的第一局上半场，也是今天的第一场比赛啊。地图是永眠志。这张地图东玄这边是选择搬了一个先知，但这里是选了一个祭司这个点，那就是两个猛男带祭司机械。这套阵容打女巫的话，这女巫感觉不太好带放狗，她得带个闪。我们看东玄带什么，果然带了个闪，因为带放狗有祭司的存在，我讲过很多次了，不是说对吧，你万一上来开局抓到这个机械师，确实你带放狗可能可以抓得更快一点，但是要想到的就是万一你抓找不到这个机械师呢，对不对？上来第一个人，哎，是前锋，而且呢这个点闪了以后呢，万一真的你前期的一个节奏不好找不到人，你可以选择就是把这个信徒先交在一个救人位上面，然后这个救人位的位置要偏中间一点啊，这样的话呢你可以相对来说干扰中间的电机，然后再去找下一个人，找到了呢先找机会打一刀什么的，然后等寄生好了补上以后再一波包夹，这样的话呢节奏不会丢太多。现在是双信徒来包夹。橙子这边的机械在绕在绕，虽然说他是一个监管者，但是呢人家是玩小丑的，在贴边的一个走位还是很细腻。好，这边吃一刀是一个寄生刀，这边有闪，闪现两秒，好，会不会直接闪出去，闪出来直接追，哎，这边没有任何人能保护，没有交互点，倒地。也只能说这个橙子已经是够了，在这个两板区砸了一块板子，然后吃了一个寄生刀，已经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处理了，没有什么更好的办法了，因为这个阵容没有鸟，没有前锋也不在旁边，如果说刚才闪过出去前锋帮忙撞一手呢，那这把女巫可能节奏就炸了。现在的话就是一个防守，关键在于一个就这局倒的一个位置不是很好，倒的位置呢是在整场的整个地图的最中间，意味着这里女巫是可以通过各种信徒的拉扯来干扰外置位求生者的一个电机的。好，这边打一刀救下来，赶紧带走，带到机械师，带到祭司那边去，对，就躺在祭司那边就好了，找地方躺好。哎呀，这个洞好像能有点文章哦，穿过去，前面两块板子，前面两块板子，这边补一个信徒吗？先补上，补上，对，这个信徒一定要补上，如果不补上这把女巫可能就是一个保平局，补上了以后呢这边击倒机械师以后，外置位的祭司的这个寄生信徒是可以比较舒服的去干扰外面的电机的。这边拉原生先挂，挂完以后再补机械师的娃娃跟佣兵合修一台，前锋就第二波，祭司这边修不了电机，电机相对来说差的是差前锋一台，前锋一台遗产，然后这边祭司拉了一个大洞，前锋撞单信徒，这里单信徒打一刀，但前锋估计还能再来撞一波，要等到机械师啊，等到祭司这里先处理掉以后，然后那边把那个机械师的信徒补上，这边要补一个信徒，两信徒前锋就处理不了了。这波吃了一刀没有能够保下这个机械师的话，下一波救就比较麻烦，要不就选择别救了。前锋捡了个圈，然后帮忙把祭司的信徒消一消，这祭司的信徒在自动跟随，在跟随祭司。好，这边是跟过来了，两信徒包夹。那这里佣兵是可能要选择来摸一波前锋，这个机械师不要了，这个机械师真的不要了，摸一波前锋哦，再摸祭司啊，摸前锋，对对对，前锋和佣兵两个人互摸。然后机械师现在趁着最后的一个坐椅子时间，把这个电机能修多少修多少，然后再打一个哦，这台能修掉，那还差一台遗产，这边闪现一刀打祭司，挨一刀，三秒钟以后有寄生，再来补一个寄生，看来围剿谁，尽可能围剿这个半血的祭司是比较好的一个选择。拉过去到中场看，这台电机 70% 左右，两个猛男被发现，佣兵没有被摸满，这个局看女巫的闪现，看女巫的闪现，这里板子下掉，要闪闪，想闪佣兵，想闪佣兵，哎，骗一下佣兵，手上三个护臂，不给你机会的话还是蛮难追的。祭司外置位修一台，这里想要来两个人碰面，但是我的寄生是好的，找到祭司，信徒补的好像是前锋，补了前锋，前锋可以带走，但我们看看这个信徒有没有闪现，60秒有闪现，祭司一个翻板加速，手上面目前还没有动，两信徒来包这个祭司，一查先生这边的前锋要赶紧拉走，不要让这个信徒处于不要让这个祭司处于两信徒包夹的一个点啊，
不过这边是拉原生带闪现过来抓这个祭司了，祭司手上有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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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看这个洞怎么打，一个洞直接打进去，再拉开距离，不给你闪的机会。操作方面还是比较细腻的，佣兵趁着这段时间赶紧来补电机，已经补了 60% 了。前方那边吃一刀，电机也在补，也在补，两台电机都在补。现在全场已经是没有信徒了，那这边即使你管住装好的电机，那边祭司也能够去看情况来修机，只要原生一拉走，这边原生拉走了，那祭司要过去补电机。前锋这里有球，信徒没有闪现的话要等一段时间，他这边前锋应该是感觉可能会被闪，所以说提前拉了一波球，球稳。那这边是拿信徒过来干扰佣兵的机，佣兵护臂弹走，千万不要吃别人寄生的这个信徒刀，自己的信徒刀呢吃一刀然后消了以后呢还能把这电机点开，别人的信徒这边就比较讨厌了。好，这边我觉得祭司如果先可以先修会电机，然后等到洞好了以后跟前锋打个洞帮忙消信徒，然后把人摸满，这把求生者还是能够争取一个三人在场的开门战的，还是能争取的。这里是拉着信徒，原生信徒来追佣兵，佣兵要倒，补上信徒以后看这个时候切失常呢感觉也已经是有点晚了，而且外面求生者三台开没什么太大的必要。前锋，哎，这边电机差一丝，电机差一丝，哎呀，这边这个信徒是被车撞了，各种拉各种拉，这里这台电机应该是一点就开，哎，切失常了，还真的切失常了，要守要守。祭司那边是80%几，这边挂佣兵能够守两台遗产吗？佣兵这一台的话是修了，刚才我们看到大概修了80%，这一脚一踹呢，把电机踹回了60%。佣兵是个铁屁股，再一踹，两脚都踹掉。好，那现在求生者现在手上面，看一下有没有搏命啊？前锋我记得是有一个搏命的，因为前锋是没有救过人的。那如果前锋能够把人带走，但关键是这两个人现在没有时间去补血。哎，这前锋有点伤啊。两台电机都守住这一把，两个人刚才祭司没有能够把这前锋摸满啊，如果能摸满的话我觉得穷者能保平、啊、或者说能争取个三人在场开门战。失常两脚，好，那这一把有点难了，现在这个前锋很尴尬，因为他救不了人，这个局面救不了人啊，祭司从后面打洞过来偷一刀，哎呦没打住，再扭还没打住，哇，这里虽然说很秀但没有用，这局应该是四杀了，这电机全部被踹没了。还是那一波我当时没有注意到，看视频的时候可以退回去一下，当时祭司跟前锋两个人是好像我记得有碰面的，没有摸好，这波没摸好，本来前锋如果满血把人一救，佣兵一拉走是有机会来打一个开门战的，现在的话开门战都没机会了。这里签不用挂，不用挂，失常已经把电机该踹的都踹掉了，这边就是牵着等佣兵这边飞了，然后这里把那前锋放下就行了。好，拖到自己信徒旁边来，过来再补一刀，前锋倒地，哎呦没了，这局四杀了。嗯，这局四杀对于全者来说蛮可惜的，其实他们前中期打的还是挺好的，然后中期一波直接被压制了。东玄这个失常交的也是对于大局的一个判断非常的好，因为当时我感觉这两台，因为求生者修了两台嘛，你切一个失常要管两台已经压好的电机，其实难度是很大的，但是他就是趁着求生者这一波残血不能一个压机一个救人，然后压着这一波，然后通过信徒的多个失常把两台电机全给踹没了。前锋这边交自摸起来，一刀祭司倒地，前锋有信徒跟着，那应该是没了啊！刚才就应该是已经没了，主要电机没有了，被踹没了以后，穷者就只能是慢慢的，对吧？忍受着这种煎熬。嗯，上来 XR 被打一个四杀，阿福这边压力就比较大了，因为穷忍者可以针对着你女巫打，你放你红夫人对吧，我比如说选个调酒什么的针对你女巫打，然后你选红夫人的求者这边就可以力争一个保平。嗯，节奏就完全在于在那个斗舞这边了，看看吧，这边祭司起来再一刀，好，那再就没了，
这是真的没了。本来还想着祭司起来有动的话，能不能穿一波，创造一点奇迹。但这个奇迹嘛，只能是东玄这边出现失误才行啊。好的，也是恭喜斗武啊，上来先取得一个四杀，这个市场非常非常的优秀啊！就我上帝视角开的这个视野，我都不太敢切，感觉因为两台机嘛，两台机真的，万一一个不小心，对吧？一边切失常，然后另外一边被点开了，就炸了。